再往下来，逆的问题，看书就翻到咱们教材的39页第三小节，叫逆矩阵的问题。同样，复习伴随，我们复习了伴随的定义、伴随的性质、伴随的求法。那么，复习逆类比，逆的定义、逆的性质、逆的求法，逆比伴随更重要。来看逆的定义，假设 AB 是两个 n 阶矩阵，e 是单位阵，如果AB 得 BA 等于单位阵，A 乘 B 等于 B 乘 A，而且还等于单位阵，我们就称 A 矩阵是可逆的，并且 B 矩阵就是 A 的逆，即为 A 的逆等于 B，不是复一次方啊，A 的逆等于 B。这就咱们书上看39页定义七这个地方看啊，两个矩阵 A 乘 B 等于 B 乘 A 等于单位阵，就称。A 可就称这个 B 可逆，或者说 A 可逆都一样哈，它俩都可逆嘛。称 A 可逆，B 是 A 的逆，那你也可以称 B 可逆，A 是逆，A 是它的逆呀，都一样哈。好，这是定义。那么再往下，这道给出两个定理，不加证明。第一，如果一个矩阵是可逆的，它的逆一定为一，A 可逆，A 的逆一定是为一的。在咱们书上39页定义七的下面。有这个句话，我们把它形成定理的形式给大家看一下。如果矩阵 A 可逆，那么它的逆一定是唯一的。为什么？有证明，这是因为后面就是证明。所以参考书上39页，哎，有这个证明哈。好，第二个定理，第二个定理就是书上的定理一哈，A 可逆等价于行列式不得零，这是等价的形式哈。我们书上的定理一不是这样讲的。书上的定理一是说，如果 a 可逆，则行列式等于零。它什么意思呀？它是则，它是充分，它是单箭头。他说 a 可逆，行列式将不得以零。他并没有说行列式不得零，它也可逆呀。定理一没有说，但是翻过来有个定理二，定理二说了，看，若行列式不得零，那么则 a 可逆，是不是这句话呀？所以。定理一和定理二的前半句话揉杂在一起，是不是形成了这个东西啊？一个充要条件呀、啊！哎，把定理一、把原书的定理一和原书的定理二的前半句话放在一起，就形成这个地方。所以它的证明，咱们书上也有，就是三十什么呀？这个39页到40页的证明，39页到40页，它的证明的过程要用到伴随哈。用到伴随啊，就是 a 乘 a 的伴随等于 a 的伴随乘 a 等于 a 的行列乘以一呀，就是那个40页原书定理二的证明啊，要用的这个地方。所以这两个定理的证明，咱们说的都有，咱们就不说了哈。好，记住两个定理哈。那么还有一个推论，看一下，这个推论在40页有，40页中间有一个推论黑体字，这样说的：如果 a、b 都是 n 阶方阵。e 是 n 阶单位阵，在它们都是方阵的条件下，如果 a 乘 b 等于 e，那么一定能推出谁呢？一定能推出 a 可逆，并且 a 的逆就是 b。有这样的一个推论，好，这什么意思呢？咱们来做个对比哈。有的时候老师这个推论跟定义差不多呀，你注意，我们这个推论跟这个定义比少了什么东西？按照定义怎么说？是不是 a 乘 b 等于 b 乘 a 等于单位阵？它得算几件事情啊？它既得算 a 乘 b 等于 e，并且还得算谁？还得算 b 乘 a 等于 e。这是个且的关系啊，两个乘在一起都等于 e，才叫什么 a 可逆呀？才叫什么 b 是 a 的逆呀？但是按照这个推论呢，你按照这个推论的话，你看。是不是只要能说明 a 乘 b 等于 e 了，就能下结论 a 可逆，并且 a 的逆就是 b 呀，就这个家伙呀。所以这个推论跟定义比，它的优越在哪个地方呀？它的优越性就在于它少验证了一个，可以不下定义的呀。如果按照定义法，你得说两件事情，你得乘一次再乘一次啊，都等于 e 才能说明。但这个地方就好了。这个推论就把这个计算量给你减少一半了，
所以只要能说明 a 乘 b 等于 e 了，自动有谁呀？实际上在这种情况下，就是说只要 a 乘 b 等于 e 了，它一定能保证 b 乘 a 也等于 e， 也即什么呀？也即能保证 a 可逆 ，a 等于就是 b 了。所以我们以后呀，经常用的并不是这个定义，而是谁呢？而是这个推论。没有人喜欢做两次呀，啊，做个 a 乘 b 等于 e， 再去检查个 b 乘 a 等不等于 e， 没有人那样做，我们只要做一次就行了。但是千万注意，这个推论有个大前提，什么前提？要求 a、b 都是 n 阶方阵，这是个前提哈。你不注意的话，很容易出错。你可不能说 a 乘 b 等于 e 就有 b 乘 a 等于 e，这是错的哈。a 乘 b 等于 e，能不能说一定有 b 乘 a 等于 e？也就是谁呀？也就是 a 的逆等于 b 这件事情。注意，一般这样说是错的，不一定。但是加个前提，什么呀？如果 a、b 都是 n 阶矩阵，这个时候 a 乘 b 等于 e，一定能说 b 乘 a 也等于 e，也即 a 的逆等于 b，这是对的，这是 a、b。如果没有说这个阶数，没有保证是 n 阶，不是方阵的话，那可不行啊。因为大家想，a 乘 b 等于 e 的话，是不是不一定说 a、b 是方阵呀？但是 a 乘 b 等于 e 又说了是方阵，这样才行哈。因为可逆和伴随要求的都是方阵哈，你不是方阵怎么谈逆呀？谈不了。所以哈，这个推论虽然好用，但是千万注意要用对，有个大前提。得说清楚，得知道它俩是 n 阶，然后 a 乘 b 等于 e，才去导 b a 等于 e，导 b a 等于 e。既然说 a 可逆 n 阶是 b，a 可逆 n 阶是 b，所以我说得很清楚这个地方哈。好了，这是咱们说的这个推论。那么再往下来看它的性质啊，又来了，又是这几条：a 的逆的逆等于 a，k 乘 a 的逆等于 k 分之一 a 的逆。a 乘 b 的逆等于 b 的逆 a 的逆 ，a 的逆的行列式等于 a 的行列式的倒数。最后注意，a 加 b 的逆不等于 a 的逆加 b 的逆。好了，我们学完逆了，又出现这四个公式了。现在我们把逆、伴随、转至放一起来研究，看伴随是不是 a 的伴随的伴随等于什么呀？是不是等于 a 的行列式的 n 减二来个 a 呀？然后是不是这个还有个谁呀？k 乘 a 的伴随等于什么？k 的 n 减一是不是 a 的伴随呀？还有 a 乘 b 的伴随等于什么呀？b 的伴随乘 a 的伴随。最后伴随的行列式是不是等于 a 的行列式的 n 减一次方啊？啊，好了，再来复习转至，转至是不是说 a 的转至得转至等于 a，然后 k 乘 a 的转至等于 kat，然后 a 乘 b 的转至等于 bt 再乘 at，最后然后是 a 的转至的这个还有个谁呀？a 的转至的行列式，那等于 a 的行列式。人家还有一个叫 a 加 b 的转至等于 at 加 bt，而这两个呢a 加 b 的伴随它没公式。这个地方是不是 a 加 b 的逆也没公式呀？所以我们这样就彻底学清楚了转至的性质、伴随的性质和逆的性质，它们之间的相同点、不同点在哪个地方？它们的相同点应该说都是第三个公式：a 乘 b 的逆等于 b 逆 a 逆，a 乘 b 的伴随，b 的伴随 a 的伴随，a 乘 b 的转至，b 的转至 a 的转至。其他的呢，都不一样了。其他的有的地方不一样，有的地方没有了。你看，是不是 a 加 b 的转至有公式，但是 a 加 b 的逆没公式，a 加 b 的伴随也没有公式呀？所以你看，不同点出来了。而且上面虽然都有公式，但是公式都五花八门，完全不一样啊！所以一定要记准这个地方哈。矩阵这一章就是公式特别啰嗦，特别多啊，一定要分清楚。好，这样，那么有了这组公式，有了逆的这一组公式，大家再回过头来，重新去看什么呢？再去看这个伴随的这一组公式，那就好办了。哎，那怎么求伴随呀？啊，你看这个地方
是不是都是求伴随、求伴随、求伴随呀？那么求伴随，咱们知道，伴随等于行列式，是不是再乘个 a 的 ne 呀？哎，这是不是 a 的 ne 呀？然后你让我求，看第一个，第一个是求 a 的伴随的伴随，我是不是把 a 的伴随想象成是 a 呀？那等于谁呀？是不是等于伴随的行列式？再来个谁呀？是不是伴随的 ne 呀？是不是这样回答呀？啊，伴随的 ne。好，那就等于谁呀？再往下来呀。好，咱们再走一步，那就等于谁？看，伴随的行列式，咱们可以证一下，用它等于行列式的 n 减一次方啊，是不是行列式的 n 减一次方？伴随的 ne 呢？那你想看这个地方，a 乘 a 的伴随等于 a 伴的乘 a 等于 a 的行乘以 e，那你说伴随的 ne 是谁呀？我可以这样来讲，两边同时除个行列式得谁呢？a 除以 a 的行列式。a 乘 a 的行列式，然后呢，乘伴随等于伴随乘 a 除 a 的行列式等于单位 j，这是行列式不得零的时候。这样写的话，是不是读成了 a 乘 b 等于 b 乘 a 等于单位 j？所以伴随的 ne 是谁呀？伴随的 ne 不就是 a 再除上这个什么啊？除上这个 a 的行列式吗？除 a 的行列式，所以这等于多少呀？所以你看，它俩消掉了，落成 a 的。啊，是不是 n 减二次方 log a 呀？你看这不写完了，行列式的 n 减二乘个 a 呀，所以一步一步推呀，都推证完了呀。啊，所以你看，就是用 ne 啊，再结合谁呀？再结合这个性质，求伴随，伴随就等于行列式乘以 ne 呀。所以说完了。好，这是伴随的问题。那么 ne 的定义、ne 的性质还有谁？最后还得知道，最后。咱们学了转置，学了伴随，学了 ne，那么转置、伴随和 ne 这三个，它们终究还是有点关系的。什么关系呢？伴随、转置和 ne，它们三个放在一起，先算谁，后算谁没差别。比如，先算转置再算 ne，跟先算 ne 再算转置一样；先算伴随再算 ne，跟先算 ne 再算伴随一样。先算转置，再算伴随，跟先算伴随再算转置一样，这三个放在一起，次序无所谓，先算谁，后算谁都一样。最后特别注意这一点哈。好，这是性质。第三个求法，那怎么求 a 的 ne 呀？看，第方法一用定义。那如果 a、b 都是 n 阶矩阵，能够证明 a 乘 b 等于 e，下结论是不是 a 的 ne 就是等于 b 呀？哎，这是定义法。第二个用伴随，用伴随来帮我们求 ne，只要提到伴随，马上背核心的公式，a 乘 a 的伴随等于 a 的伴随乘 a 等于 a 的行列乘以 e 呀。好了，如果行列式不得零，如果 a 的行列式不得零，行列式不得零是不是可以除下来做分母呀？则是不是有行列式不得零的话，大家想这是谁的呀？行列式不得零做分母了，那就是 a 除以行列式。乘伴随等于伴随乘 a 再除行列式等于 e，那么这个地方被定义呀，是不是 a 乘 b 等于 b 乘 a 等于单位 j 呀？所以下结论，这个 a 的 ne 就是谁呀？所以 a 的 ne 就等于伴随除行列式呀，伴随除上行列式啊。当然我这样写是伴随的 ne 是这个公式哈。那你想一想，还可以怎么办呢？这个地方还可以这样除呀。如果行列式不得零，我还可以把行列式给谁呢？给这个伴随呀。所以写成 a 乘伴随除行列式等于这个呢是伴随除以这个伴随除以行列式乘以 a 也等于单位 j 呀。所以你看，就看把行列式给谁做分母。行列式给伴随做分母，那就是 a 乘 b 等于 b 乘 a 等于 e，所以 a 的 ne 就是谁呀？a 的 ne 就是伴随除以行列式呀，所以 a 的 ne 等于伴随除以行列式。那同时还有谁呀？你也可以把行列式给 a 做分母呀，那就得到谁了呀？得到了伴随的 ne。好，你看这就是伴随的 ne 等于 a 除以 a 的行列式呀。所以这是用伴随来帮我们求 a 的 ne，顺带着得到了伴随的 ne 等于这个 a 除以 a 的行列式。那么第三个方法用谁呢？用初等变换。哎，这一条咱们马上会谈到了，怎么用初等变换呢？把 a 矩阵和单位阵
放在一起，对它实行初等行变换。当你把 A 矩阵变成单位阵的时候，那么 E 矩阵就自动变成谁了呀？变成了 A 等于 E。这是咱们代数里面考大家求你的三个核心的方法，其中定义法往往是求什么呢？抽象矩阵的你，就是这个矩阵的元素没有给，只说它是个什么什么矩阵，满足什么条件，求你抽象矩阵往往定义法。具体如果元素都告诉你了，怎么求你呀？两个选择，用伴随和用初等变换，但是谁是核心呀？应该它是核心，一三才是核心，二用的很少。二这个方法用伴随去求你。往往就是针对二阶、三阶行列式去，这个二阶、三阶矩阵去求，超过三阶以上，往往不再用伴随求你，太麻烦了。你想一想，用伴随求你，你得算谁呀？你得帮我先求这个伴随呀。咱们刚才就说了，求伴随两个方法，一被定义，二用公式。那个公式是不是就是行列式乘以 e 呀？那你看，如果想用公式，你得知道你呀。但是现在的问题，你是求你呀，你不可能用那个办法求伴随呀。所以怎么办？你只能用定义法求伴随。而定义法求伴随，刚才咱们的例五就讲得很清楚：三阶、二阶还勉强可以，四阶及以上伴随很难求呀。定义法，所以那么这个方法二用伴随求你，仅限于二阶、三阶用一下。实际上用的一点都不多，最好的是下面这个方法，初等变换。好，这是咱们说求法。那么下面咱们通过两个题来看一下，看例六，例六就是例五那两个题改过来的，就是咱们书上41、例11和相应的例12来求你。第一问，A 等于 ABCD，问 A 的 e 是谁？哎，那大家想，A，第一问解。那你想一想，A 什么时候可逆呀？是不是 A 可不可逆跟行列式得不得零是一回事情啊？咱们讲的定理二呀，是个双箭头呀。好，A 的行列式等于几呀？是不是等于这个 AD 减个 BC 呀？如果它不等于零的时候，是不是 A 可逆呀？啊，A 可逆才有逆呀。也就是说，它的行列式为零的话，它就不可逆了呀。好，A 可逆，并且。a 的 e 被公式是不是等于 a 的伴随除以谁呀？是不是除上 a 的行列式呀？那就是谁呀？来背，二阶矩阵伴随着什么嘞？伴随是不是遵循着主对调？那就是 d a 负变号，那就是负 b 负 c，是不是这个规律呀？主对调负变号还得除以谁呀？行列式，那就是谁呀？AD 再减个 BC。哎，做完了，所以二阶矩阵求逆用这个方法还是比较简单的。分子是伴随，遵循主对调负变号讲过了，分母再加上一个行列式的值呀，所以做完了。你看我们书上例11就这样做的呀。那么同理，第二问，希望大家留一个作业题，把它做一下。那么其实呢，刚才例5做过了，那么例6这个地方就出来了。例五已经怎么样？例五刚才已经求完伴随了呀，这是例五的问题啊。那例五做完了，除个谁就行了呀？除个 A 的行列式不就行了吗？你是不是得算一下行列式呀？这个行列式好不好算呀？三阶行列式硬算都可以呀，是不是拿对角线减对角线呀？按那样来说，好，这是咱们说到的这个方法啊。那么例六，咱们原书是用的这个方法，用伴随求的，这是一个作业了。那么，希望咱们待会儿讲完初等变换之后，大家用初等变换再帮我重新来做这个逆作业。所以这一个题大家做两次，用伴随来做一次，用初等变换做一次。待会儿试一下哈，用初等变换。啊，以后咱们都是往往用初等变换来求逆，并不是用伴随，伴随太麻烦了。好，这是咱们谈到的，具体矩阵求逆。一个具体矩阵求逆，低阶情况下可以用伴随，高阶情况下直接奔着初等变换。那么还有谁呀？
抽象矩阵求你，看这个例七，例七就是往后翻，翻到咱们的习题，习题二54页，54页的第13题，看一下，54页总习题二13题，这个题怎么办？13题，说方阵，假设方阵 A， 方阵 A 呢满足这个等式，叫 A 方减 A 减 2E 等于0，证明 A 和这个 A 加 2E 都可逆，并且求出它的逆是谁，这就属于抽象矩阵求逆了呀。那抽象矩阵求逆往往就是一个方法，被定义。那你想，你想求 A 的逆，是不是这个原理呀？是不是 A 乘上谁能等于单位阵，那么这个地方是不是就 A 的逆了呀？你想求 A 加 2E 的逆，是不是 A 加 2E 乘上谁等于单位阵，这里面是不是就是相应的 A 的逆和 A 加 2E 的逆呀？哎，就这个原理呀。所以这样来想，就来凑观察法。好，那看咱们怎么凑，来用这个条件解，已知 A 方减 A 再减 2E 等于个0，好，它等于0，那我怎么求求这个 A 的逆呀？来试一下，那相当于什么呢？相当于 A 方减 A 等于 2E， 也就是谁呢？提个 A 提走落下 A， 不是减 E 而是减个 E 哈，那等于多少呀？等于 2E。 好了，然后怎么办呀？把2除下来，得到 A 乘以 A 减个 E， 除个谁呀？除个2等于单位阵。哎，把它读作 B， 是不是 A 乘 B 等于单位阵了呀？所以下结论，故啊 A 的逆是谁呀？故 A 的逆就是这个 A 减个 E 再除个谁呀？再除个2呀。所以走完了，这就定义法呀，用定义来帮我们求逆嘛。啊，这一步一步推过来的嘛，反推一直一直推， A 乘上谁等于单位阵，那么乘的那个东西就是我 A 的逆啊。所以这个就比较好做，但是谁比较麻烦一点呢？后面这个比较麻烦一点，叫 A 加 2E 的逆。再来一次啊，第二问了， A 方减 A 再减 2E 等于0，我们想求的是 A 加上什么呢？ A 加 2E 的逆是谁？好，它乘上谁等于单位阵呀？来，咱们采用因子分解的观点，这呢有个 A 方，这有个 A， 所以有个谁呀？有个 A 乘 A 得 A 方。大家再想，这个 A 乘这个 2E 得谁呀？得正 2A， 它是减 A 呀。那你看咱俩乘是正 2A， 人家是减 A， 所以这个应该减个什么呀？是不是减个 3E 呀？你这样想， A 乘负 3E 是不是负 3A 呀？ 2E 乘 A 是不是正 2A 呀？所以负 3A 加 2A 等于谁？等于负 A 呀。好了，那你这样写的话，这有几个 E 呀？是不是减掉6个 E 呀？减掉6个 E， 人家是本来减2个 E 呀，所以怎么办？再加个4个 E， 这才等于0吗？这才是恒等变形啊，你说是不是呀？你看 A 方减 3A 加 2A 就是减 A 了，然后减6个 E 再加4个 E， 那不是减2个 E 吗？好了，也就是谁呢？再往下推，推得 A 加 2E 乘上谁呀？应该把它搬走除下来，是不是应该是 3E 减 A 除个4等于单位阵呀？你看是不是这样写呀？啊，所以那最终这是谁呀？所以按照定义法，故我 A 加 2E 的逆是谁呀？ A 加 2E 的逆那就是 3E 减 A 再除个4嘛，3E 减 A 除4，做完了。你看，就是采用这个因式分解的观点呀，想办法凑成这个定义法呀。 A 乘 B 等于单位阵， B 是 A 的逆呀，所以一定要写成这种乘法的形式呀。好，这是咱们提到的这个抽象矩阵求逆怎么求。好，这是咱们复习的关于逆的问题。那么还有一个核心的求逆的方法叫初等变换，一会儿咱们放在初等变换中再回过头来把它补一下。好，这是咱们整个这个第三小节。那么第三小节再往后翻到42页，42页呢有个例题，叫例题14。这个题，例题14以及例题14的下方和例题15这两个题，例14例15它俩之间的那个空白，就那个文字说明，这些东西
都是在讲求什么呢？求 a 的 n 次方这种题。比如 a 的 n 次方，什么 a 的这个什么 phi a，就是 a 的三次方呀，a 的平方啊，减 a 呀等等，这呢属于求这个幂的问题。咱们前面上节课讲也谈到了幂量，就是 a 的 n 次方，但是那个地方咱们并没有说怎么求 a 的 n 次方，所以咱们最后来做个收尾，就是来体会一下，来归纳一下，到底代数里面怎么求 a 的 n 次方这种题，叫求幂的问题。